网络时代最好的变现工具是什么呢？就是短影音，就是自媒体，就是打响你的个人品牌。不管你是要发行你的线上课程啦，在网络上经营微商啦，经营电商啦，都是一样的道理。用短影音吧，用短影音去打响你的品牌，让全世界知道你的价值到底是什么。一段又一段的内容吸引到的是精准的 A 族群，而把你的价值呈现出来，网络上产生营销的效果。你看过马云的影片吧？他是用影片在营销的。而在这个年代，越来越多的人会用短影音来做销售，挂上一个连结就可以把产品卖出去了。所以影片的营销跟直播带货绝对是这个年代最有效的变现方式。2023一定要在网络上赚到钱。